看看。 笑。哎呦我的妈！Oh God, please no, no! 若是月亮还没来，路人也靠着窗台，唱着白色的山茶花微微开。若是有道理。也可坠入怀，吹着一树一万人。 是完美，谁能达到？做你自己就很好。烦恼烦恼，因为太少。没有房车，没有钞票，可爱你的人永远会把你当作亲切珍宝。我也懂，大多数的时候你只想逃离这世界。我也懂，太多的情绪。